所以就好像呢，把花折起来放在口袋，你要配合我，了解意思吗？你没配合我，按照我的意思做，达成我的期待，你就是不孝，了解意思吗？错了，错了，错了，爱不是这样子的，爱是在当下，只是无怨无悔的什么付出，付出，不是占有，只有付出，没有占有，了解意思了吗？你若是了解，你就要去做，还了解无？所以你的囡仔，你都要听，你要陪伴着，去倾听。你后学，你要大钢琴，要去陪着他。你要呢度化这个众生，上法船，超气努力，是多么棒的事儿。可是人家开始不太懂啊。你要陪伴，知道吗？哎，大钢琴来自信赖。了解吗？花越来越芬芳，你蝴蝶就飞过来了，不必去硬是邀它，它自己就过来了。蔡教授，我看你每天都是那么喜悦，那么快乐。我不管你的信仰是啥，我一定就是 follow you， 了解吗？我就跟随着你就对了。因为是你看你啊，你啊要求。食菜食不三滴啦，伊讲拢是戴口罩，拢在扫，是你讲到我要死哦，是安怎样我食菜咯？你是这样啊？你讲道理偌好，你讲食菜偌好，也是你讲，佮看你就咧看哦。谢谢。因为我们养生要有道啊，道，天道、地道、人道。你要成就天道，必从人道做起。改这个做为好，这个太太是你干嘛外口拍拍照，对不？你讲红晒，你哪法度干弄？了解意思无？对吧？你上需要是属于炖来茶，至少有个茶水，你不还要丈夫帮你倒茶水。你讲多偌好囡仔哦，你讲囡仔，你的囡仔怎么会跟你？因为最需要的时候，妈妈也不在啊，爸爸也不在啊。修天道，有人道做起，所以人道要圆满，天道是要做到爱、喜欢。我希望我们是心系众生。今天大家来参加这个课，还不是就是为了心系众生吗？我们是为了众生来学习的。我们学习了，四周围的人，他会因为我们的提升，他也可以改变的。我们改变了，四周围的人改变了，所以没有你的引起，别人没有办法让你烦恼或快乐的，只有谁？我这些人没有办法让你快乐或者是快乐的，跟他想改变的，这就是呢很重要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所准备的一些资料影片，那么给大家参考。